事不宜遲，馬上邀請我哋嘅側田，掌聲鼓勵。即将在10月22号莱马举办演唱会的侧田首次在人造沙滩上开唱。为了迎合场地，侧田这回除了特别在服装上进行突破，还不忘呼吁歌迷朋友们穿着比基尼及沙滩装出席演唱会。服装方面我要改，因为香港那边上次做的 show 就是冬天，那些衣服就不可能穿到了，今次因为太热了实在。还有那些 dancer 的衣服都要改，因為我怕他們中暑。我當然希望大家穿沙灘裝，就是 casual， 越 casual 越好，就當作一個 beach party 這樣。今年年頭舉行暫別香港樂壇演唱會的側田表示，目前自己正忙於新專輯的錄製，而這張新專輯將以華語歌曲為主，不過也會收錄部分粵語版歌曲。新的我要做普通話的專輯，我還 未開始錄，因為因為現在暫時我都還在北京寫歌，即是還在籌備著，希望下個月開始錄，但是都要時間，我想都要大半年才可以真的出來，我的國語又要進步一點，希望 OK 啦。除此之外，侧田还特别透露自己将在演唱会上大跳美国火红的舞曲，为歌迷朋友们带来惊喜。最后，侧田笑言自己将会在大马演唱会上首次现场演唱华语歌曲，让歌迷们先听为快。大家好，我是侧田。10月22号晚，我将会在 Sunway Lagoon Surf Beach 做我的个人演唱会，希望大家到时穿得舒服啲，穿 beach wear 嚟同我一起过一个好 wild 的晚上。